我家小朋友每个周都要点的椒盐排骨，咸香酥脆的，在家也能做出饭店一样好吃的味道。排骨放盐、胡椒粉、生抽1勺料酒腌制10分钟，再加入淀粉，让每一块排骨都裹上一层薄薄的粉浆。油热下入排骨，中火炸8分钟左右，炸至金黄后捞出，另起锅放蒜末炒香，倒入炸好的排骨。灵魂啊，就是这个椒盐粉。你看这配料表干干净净的，拿它做椒盐虾、椒盐鸡翅都特别好吃。青红椒、洋葱丁炒香就可以出锅了，每一块都焦香酥脆，蒜香味十足，连骨头啊都是香香的。别说小朋友了，大人也都爱吃。